大家平安。平安。我真欢喜咱教会遮长老，大家人去讨论一件事，是毋是咱教会会当邀请导盲犬协会会当来伫咱的中间，互咱学一寡咱普通时忽略的一个世界。有人目睭看袂着，有人一世人毋知影啥物叫做树啊。有人一世人毋知身边的翁婿太太是生做啥物款，生一对的囝嘛已经年老，但是翁婿比太太面完全敢若会当拥抱的，看袂着。迄、那个世界，啥人会当去补救？今日咱就来伫遮，真欢喜看到咱中间有几个遮个朋友，啊，因普通时有伫咧到领养、到饲遮个导盲犬、到训练，然后到一日，遮个导盲犬拢成熟，然后会当真正往丢去去执行，也会去带目睭无看见的人。我想今日咱真正真欢喜，啊，会当有这个机会，先来请问，等下你可能有。礼拜三，你就有机会面对一只狗在你的头前。啊，你看到一只狗高追高追，请问你手会当伸出去无？袂使，是安怎袂使？迄狗都真高追，它袂当摸。遐尼遐尼高尚吗？高尚到咱袂脚袂袂歪的吗？我跟你讲，这些狗，因等下咱来看。看伫咱个目睭前，咱会看到狗穿衫，穿因穿个衫伫咱头前遐啊、有两只狗。狗顶面穿个衫有两种无同款个颜色，一种个是红色，一种个是黄色。即有啥物分别？你敢知？红色个狗表示伊还佫伫还佫睡觉，伊个乌。伊咧慢慢啊，伫咧成长，伊也搁咧成长，也搁伫咧训练中的狗。黄色的狗，黄穿黄衫的狗，迄是啥物款？表示啥？迄已经会当执行任务的人，会做执行任务的狗。已经伫咧带，已经伫咧带，所以咱等下有一个完全目睭无看到的姊妹，真可爱的姊妹。啊！大学生，伊身边甲伊陪伴的迄只狗，是已经完全训练好势、成熟的狗，然后咱等下咱来当看的。啊，请问看到狗，啊，袂当摸伊，啊，你手里你有一寡物件，你会当摕饼互伊食无？会使袂使？啊，袂当摸，啊，袂当物件互食，啊，袂安怎？细汉咯，有呾，你嘛袂当收热情，因为迄个狗，因慢慢来训练，训练到一只狗全安静去，无论外口发生啥物代志，迄只狗就是安静伫遐，来带伊个主人安静伫遐。我想，迄只狗，咱边仔个人，佫较安在又欢喜，佫较安在爱，你都袂当去让迄只狗让到伊。啊，这吼、哦，我甲你讲，我拄看到文慧姐的时候，我嘛足会习惯。啊，有迄个代志，我细汉就饲狗，饲大汉的，阮家咧，都面顶桌顶食食的物件，等等就咧涂骹，狗甲猫就死了了去啊。迄狗咧要甲抱咧要咬，迄个背当，所以我甲你讲，我被教导，我被训练了。所以我即摆我即摆我还在适应当中，看到阮慧姐带一只狗，我嘛对伊足有礼貌嘛，足有礼貌。然后我倒来搁甲问讲，我会当换伊无？我会当摸伊无？然后阮慧姐问。所以，即、這个咱今仔日咱要看遮个人礼拜三换因为。甲咱分享，即、這个咱普通时，咱唔知影个世界，啊，毋盲咱大家人拢伫遮来学，
人讲，食到老安怎？活到老，因为咱也搁伫咧想着。OK， 这狗，这狗，因是完全为着因的出世、因的生长、因受教育，因拢干呐为着一个目的，就是要帮咱目睭无看到的人。陪伴伊的主人过一个真安全、真顺利，然后会当保持正常的生活。伊咧躲主人目睭无看到，狗要安怎带伊过马路？狗要安怎带伊去学校？怎么我就因为迄个像你敢知即个狗，即个狗，因若咧甲伊讲话，因是爱咱人爱甲狗讲英语、叫中文。那这个才有一只韩国狗，怎么能寄来台湾？才有一只韩国狗，什么狗也讲什么语言，你敢知？讲台湾话，讲华语，讲韩国话，讲英语，我你了。只有他们听得。这狗是讲什么话？狗话。狗话。这狗话连篇的。我跟你讲，因这狗，因这狗会晓讲话。应该来要讲英语，所以这狗，我安尼讲对唔对啊？阮阿姐，还是我当这乱杀乱抓。因通常，因通常拿我达标的资料，因这是一个国际性的，所以学的是国际语言、国际记号 ，OK。所以我想，咱慢慢来，咱等下，因会搁较具体甲咱分享。会记得这狗。因有一个真要紧的存在目的，因就变作一个天使，予需要的目睭无看见、无方便的朋友，然后会当陪伴因。所以我想，即咱当伫咧学，伫咧学遮个哦。OK， 讲到青年人，今仔日我甲人分享一段是耶稣伫2000年前耶稣甲青年人的故事。结果耶稣带伊学生行对一个乡下过，然后就拄到一个青年，讲出世的青年，2000年前出世青年的这青年人，因会当读册啊无？因捌字啊毋捌字？因毋捌字，因无机会读册。连100年前目睭的人都无啥机会读册啊，搁何况2000年前？所以2000年前，捌字的无几个，狗搁较唔捌字，伫这个啥？迄个时代我唔知道，我应该迄个时代原来有人伫咧训练狗，但是狗甲青年的人，迄个是应该是也无练起来。这个只咧讲有青年的人，唔捌字的青年的人，我想家庭通常对这青年人拢是鄙视，拢是看袂起。青年人伫家庭个内面，常常变作家庭个见笑，唔知要怎处理这个人，变作家庭个负担。出来到外口社会的人嘛，甲因踢笑。啊，这个青年人，伊为若要活落去，为伊无可能靠爸母饲一世人。伊大汉了后，就常常用客伫迄个市场外口，还是有人出入个所在，敢若会当伫遐人分，伫遐人分，伫遐做乞食人。只要伫咧讲个，耶稣去拄到一个青年，迄个青年人知影讲，行对伊头前遐过，一个叫做拿撒勒人耶稣，伊有听过这个人的名声，伊知这个人真有贴心、真慈悲，伊就伫遐伫咧甲人分，然后从跳起来讲，代笔的子孙可怜我，代笔的子孙可怜我，等于安尼伫咧喊话的时，边仔的人真自然，一个动作是。你点点啦，青年人你点点啦，卖他妈差先生啦！诶，边仔人真自然。我想，即、這个伫咱目睭前无久以前，无几十年以前，若是遐个残障的，若是遐个青年的人，整个社会对因拢真无客气。我想，咱拢伫咧学，学要安怎样伫一个社会中间伫咧进步，伫咧进步，人靠文化，人咧学要安怎互相。用好三对待，啊！这是2000年前，你看耶稣，耶稣面对这个青年的乞食，边仔人
人甲踢球，边个人甲阻挡？哎，这个青年人，通欢喜是虽然互人笑，互人无好个咧，无礼貌对待青年人，也搁唔放煞，搁大声咧喊话讲：先生啊，台北的子孙，先生啊，请你可怜我。耶稣无受阻挡，耶稣无受遐边个人影响，耶稣停下，只能叫人讲，甲伊带过。迄、那个人本身，青年人本身伫咧话讲，代表的子孙可怜我，可怜我。会话讲可怜我，因为整个的社会对因生是真无礼貌，真无好对待。所以伫迄个比阿伯的社会背景下面，伊伫遐咧话，拜托咧，你只有听心的上帝的子，可怜我这个青年的人。因为我即摆要甲咱讲一项。请问，今仔日咱面对痴迷无看到的人，咱面对摆脚袂行路的人，咱就要可怜伊，是毋是？对这款的人，咱爱用什么款的态度，还是用什么款的心境？咱是毋是爱加一份心情慈悲来可怜伊，还是伊无需要咱可怜？这个讲台北的子孙可怜我，是这个青年人在咧喊话，青年人在咧求讨。但是这个在边仔咧听这个耶稣，伊并不是讲我来可怜你啦，无。耶稣接近这个青年人，伊完全不是可怜的心情。圣经内面都记载另外一个痴迷，耶稣甲一个另外一个痴迷人的故事。有人带一个痴迷人，伫耶稣身边问耶稣讲：“先生啊，这个人出世就痴迷，这个人出世就痴迷，是伊犯罪，还是伊的老爸老母犯罪，才造成伊痴迷？”耶稣甲伊讲：“伊痴迷。”不是伊犯罪，嘛不是伊的爸母犯罪。这个人痴迷，是要让人对伊的心中看见上帝伟大的作为。所以，耶稣伫咧面对这个身躯有障碍的人，身躯有欠点的人，耶稣完全不是为着可怜因。耶稣放在底下看见这个人，伫因的心中。只要好好的，咱也会当好好用另外一个角度看，讲会当对因的心中看见上帝的荣耀，会当看见上帝伟大的作为。因为两千年前的耶稣，伊竟然会当用这个角度，伫个教导所针对伊的学生，咱就用什么款的态度来对待咱身边这些身躯无啥方便的人？因为伊无需要咱可怜，反正真侪时阵，咱会当伫伊的心上，伫遮个人的心上学着足侪咱袂晓。咱中间有一个大一大学学生是我正子，你是大一的吼？啊，你举一个手来好唔好？啊，这个正子，好，谢谢。这个正子学生同学，正子同学。伊是一个大学生，伊目睭无看，所以伊身边有一只导盲犬陪伴伊。但是伊比咱真侪人都较优秀，伊会当到处受邀请，伫遐分享生命，伫遐咧分享伊的生命，伊的价值。伊是毋是一个吝啬别人、可怜的人？伊是反正会当将伊生命的光芒分享别人。所以，只要咱人好好啊，或者个身躯无啥方便的人，一个机会，其实伫因的身上，咱会当看到真多，学到真多。耶稣停下，耶稣甲边仔遐人讲，请带迄个痴迷人来。你看尾仔只，因就对痴迷人讲，你放心啦，起来，
伊得叫你啦。所以这个青面人看到的是啥？从这个青面人即时掀到伊的外衫，跳起来，走到耶稣的面前。耶稣问伊一句话讲：“你爱我为你做什么？”你爱我为你做什么？因为2000年前耶稣对这个青面人来问的这句话，嘛是到2000年后，现在这个文明的社会，咱爱学的一句话。咱面对一个人，一个人有所需要，定来到咱的面前，你不是照你的方式，照你的想法，一直要回声。真侪时阵，你伫咱的伫这个信仰的下面，伫这个氛围、生活的氛围内面，咱定定爱真敏感的是，到底伫我目睭前的人，伊需要啥？然后咱甲提供伊需要的，补足伊需要的部分。耶稣面对这个青年人，代表的耶稣可怜我，可怜我，伊咧嚎叫。耶稣毋是停下讲啊，这个20块你提去。耶稣毋是讲啊，你安怎？就要给伊什么物件？不是照耶稣所想，给伊物件。真侪时阵，咱咧帮衬人；真侪时阵，咱咧教育咱的囝，拢照咱大人的想法。伫咧教育，不是常常是反正真正的教育是常常咧问：你需要什么？未来你的人生要行去倒位去？伫伫个物件，伫你个未来，你个人生个规划是要伫倒位去？定落做时代人个，你若听囝，你干呐强急囝儿需要个部分，干呐安尼就好，剩个尽量放手。耶稣遮伫个问个一句话：你爱我为你做甚？因为这个是真水真水个。青年人讲：先生啊，我需要什么？我所需要的是看见。这个青年人伫这个家，甲耶稣求的，不是讲我要伫钱，我要伫地位，我要伫所有什么物件，而且咧，无青年人所求的，先生，我要得到看见。耶稣随时甲伊应答一句话。这个青年人后来有好见无？有好见。像这个青年人目睭好见，耶稣讲是我甲你医好的是无？耶稣做一个新迹，耶稣行一个新迹，然后耶稣甲你爱记的哦。今日你会当目睭滴到青年，你着看见，会记得我耶稣，我耶稣甲你医好哦。耶稣同我哩讲。因为咱真侪时阵，咱做一项好事了后，咱常常拢直咧夸口，家己做甚物。耶稣伫这个只，伊用无形的物件，无形的中间，点点做成一个神迹了后，伊讲一句话：是什么医治了你？信心，你的信心医治你，是你的信心。因为伫这个家，耶稣就通过真短，咱咧讲，人爱做礼拜，常常伫礼拜日，咱有足短的时间，咱伫咧思考生命的课题，思考要安怎通过上帝的话，这本圣经来养饲咱的心灵，养饲咱的灵魂，来培养这个社会更加进步，更加可爱。实在讲，这个圣经实在太水了。耶稣2000年前，是你的信心医治你的。你这样来讲是，青年人，只要你有信心，你不放弃自己，你会当看到未来，家己的人生有真大的祝福在遐在等你。不是干那青年人，任何一个人，只要你有信心。你的心会救你，只要你有信心，你的心会带你走到一个未来新天新地。所以每一个人在上帝面前，唔通失掉你的信心。你可能我讲啊，我已经老了，我70岁了，我80岁，我
我甲你讲，只要你有信心，你上好的人生也过着我顶。所以，伫这个信仰内面，伫上帝面前，伊安尼教咱一样，你就信，信会救你。啊，咱今日伫遮，我想要对圣经耶稣的作为一个学着几项书，学着讲，我会当为你做甚物？伫常常用即句话伫咧问咱身边的人，翁婿问太太，太太问先生，爸母问囝儿，囝儿问爸母，我能够做什么？我会当做啥？我会当提供啥？妈妈，我会当伫灶家斗创啥？逐摆咱若伫咧问遮个话，用遮个话起来问咱身边的人，我甲你讲，迄、那个是一个迄、那个横向的关系，人甲人的关系拢变作真水。我会当为你做啥？你爱我为你做啥？另外一句话是，伫你的心中，要互人看见上帝伟大的作为。在你的心中，安尼是耶稣这句话是甲青年人讲，但是唔通袂记，像伫我的身躯，我有青年的部分无？王进才牧师这个人，伫我的人生，伫我的身躯有青年的一部分无？有。我这个人，我有真多盲点。我这个人，我的人生，我的人格，我这个人有真多的欠点，迄个嘛是我身上的障碍，嘛是我的智障的一方面，我的盲点。你唔通想讲，青年人拢比咱较歹，无影。青年人搞不好，伊的心灵比咱较乐观。我邀请咱若有机会，离咱上近的，你若要看什么叫做？虚劳，虚劳的人生。你若要看到一群人笑眯眯，搁笑到真大声，搁唔惊人笑的笑，你去台中的惠民盲社、惠民青年学校，你若看到遐青年人，吼、哦，大家人笑到，我跟你讲，迄、那个微笑，迄、那个笑面，是今仔日的社会所欠缺，是你甲我咱所欠缺。今日咱无论你的学历外悬，无论你经济力安怎样，社会地位怎样，我感觉今仔日你甲我咱所欠过，这个社会欠过，就是一个喜乐的心，就是一个笑容。你爱青年人，反而伊目睭无看，但是心是喜乐。所以其实像青年，真正是咱家己有咱青年的所在。那耶稣。叫甲咱讲，伫你的人生的中间，只要你若好好做，你要让人伫你的心中看见上帝作为。耶稣讲：“爱我为你做甚物？”诶，咱即句话常常伫咧问，请你常常咧深化即句话，然后伫你的身边的人，常常咧澄清一寡问题，唔通直直把咱家己的想法加在别人身上，因为咱吸了伤紧。耶稣这句话是面对一个人，面对伊的问题，面对真侪时阵咱袂当理解的迄个情景。耶稣停下，耶稣先问一下，耶稣先请教一下，这个请教爱我为你做甚物？请教一下讲，到底这句你心内咧想啥？到为什么你安尼？为什么拢问好清楚？甲一挂问题拢好清楚，你会当抓着迄个重点了后，然后你轻轻来去满足耶稣，干那安尼尔。人甲人若要简单，人甲人若要简单，就是常常当来澄清问题。耶稣对这个青年，你唔通忘记，边有真侪人真不耐烦，边有真侪人，你这个青年啰嗦啊！身上真侪个代志，真要紧个行程爱行，你这个青年人耽误。咱真侪时阵，咱对别人，咱真
然后咱跳过真侪物件，咱跳过真侪物件，人甲人就造成真侪误解，人甲人就造成真侪对立甲不愉快。耶稣嘛佫讲，互嘴干的人，耶稣讲互嘴干的人一份牛排，还是互嘴干的人一杯水？唔通袂记耶稣对咱讲，互嘴干的人一杯水，安尼尔。互巴肚枵的人，什么物件？无一定爱牛排，巴肚枵的人一条馒头，安就好啊。真侪时阵，人你别人会听，你爱的角度不对，爱的方向不对，你提供的东西不是他所爱，但是你提供的可能是比伊所爱加几啊倍贵重，但是迄不是伊所爱。所以，什么是爱？我说，咱伫这伫教会内面，咱拢直直讲听听听，但是咱直直爱深化，什么是听？所以，请咱通过今仔日，咱直直学，下过一摆，咱直直讲，这个青年的乞食，伊来到耶稣的面前，伊敢来求食。老师，廿八年的意思是老师，廿八年是希腊语，廿八年。我要人在这看见，老师，我这个需要的就是我青年，我的目睭在这看见。因为在你的人生的中间，请你对上帝，你原来卖想过复杂的求。人生有真多物件是咱家己有咱的世界，上帝有上帝的世界，咱家己有咱家己的立场甲执着，上帝有上帝的立场甲执着。咱甲咱家己的这边这个家 ，my part。My business， 我家己即个我真好，上帝自然的尽伊的本分。最囝的，甲最士大人的，囝你若甲你的甲事甲你的拢创好，士大人你的需要，士大人伫时间到，伊自然的替你供应。但是咱做人这边，咱常常拢无扮演好咱的角色，然后咱真侪看不咧对上帝遐边。我想对上帝有公平，上帝听咱，上帝伫时间到的是真自然的将伊的物件给咱，但是伊的时间不一定是咱的时间，你就只要信得着。今日耶稣对伊的亲民也去加工啥？你的信，晓得？是你的信。所以咱咧讲，对上帝、对人你要信心，对上帝你要有信心。我信就是我交托，我交托，所以我把我的部分做了了，所以我交托，把我的代志创好了后，把我的角色、把我的任务完成了，剩的也阁有真侪无不无明，我要替我交托，我相信上帝。那今仔日把伊的代志拢创好，先生把伊的代志创好，太太也真正好听，父母真正好听，伊目睭在咧看，时间到，对的时间到位。自然，大家人家己的责任报起来，迄、那个就圆满了。所以人甲人，所以是会当真简单。1891年，才有一个宣道师对英国来，甲威廉牧师，伊甲李修牧师，因伫台南东门医院边仔遐建立台湾第一间的青年学校。百多年前，若有家庭生一个青年囡仔，一挂家庭变作家庭的负担，即定定把这个囡仔怎啊单调单调，还是怎啊把关在厝内面，惊人笑，惊出去歹看，所以无咧带这个青年囡仔出门，拢把关咧，还是把放掉，出事都无骨头啊，等咧市场去。哎，甘威廉牧师来到伫台湾，伊直直当当伫咧想。耶稣在圣经内面怎样讲？我会当为这个青年人出什么？我会当为这个青年人出什么？要常看到当时的台湾的社会，百多年前台湾的社会，这个人无人要听，这个人伫诚济厝内见笑，出来到外口，社会吞打，所以单位的牧师全拢家己收收的、收收的，怎伫遐？开一间伫东门医馆、东门市场遐开一间房销，那是台湾
已经为着痴迷人几个学校，教因安怎点字，教因安怎伫点字的中间伫咧读台湾教会部，安怎伫咧读圣经，安怎伫咧写碑，然后写了迄边遐，迄边遐嘛有人伫咧教迄边遐，所以开始书信往来就开始。你知影，甘伟林牧师写一本到这个位置上经典的台语的台语字典，百多年前伊的迄个厦门字典对伊来，啊，我会当为着伊做甚物？啊，这个就像我讲的台中国民盲校，迄、那个创始人陈淑静，伊即卖已经八十六岁。伊即马嘛已经脑力光阴衰退，伊即马即甲即个，伊甲即个痴迷人收收嘞，伊伫中部甲即个人收收嘞，伊也甲伊饲。最近国民盲校校长出代志，因为伊受不了饲即个内面规纳，即个包括中，你看中即、這个，即、這个阮拢叫老爸老爸。啊，有一日我伫新南医院，伊也伫新南医院。有一日我去找伊，我低年级啊，伊去我伊高年级，我去到伊房间，落啊落啊！啊，内面暗飕飕，我想讲我伫咧画，内面拢有声，啊，但是我门拍开暗飕飕，我就讲安尼无伫个，要走啊！你着到我约时间，咱要来找伊啊，人无伫个，所以我外口叫啊，搁内面拍开。内面看暗飕飕，我门关了要走，伊才讲我伫遮。内面暗飕飕，结果伊伫遐咧创啥？伊伫遐伫咧甲人修理垃圾哦，痴迷人，人个垃圾哦，拍去机啥物物件来拍去，拢互伊去修理。台南市内伊一挂音乐系学生，若要伫钢琴外口买，拢足贵。提一两万块，巴到老爸去买零件，老爸伊会当给你租一台完全的钢琴。咱教会若有需要，咱教会已经刘老师伫遮咧调音，咱若无老爸原来会当来调音。一个青年，伫惠民万方青年学校，到全台湾，去咧甲人调钢琴。伊敢靠这个调钢琴，饲三个查某囝活，即马查某囝搁拢嫁出，嫁了去。那位，伊小弟请我结婚的时，我甲无顺缘结婚，啊，阮两个咧入来时，是伊入华岭，一个痴迷人，只要给他一点机会，你会看见。在他的身上，我们能看见太多我们没有的东西。在他的身上，我们有太多我们没有的东西，是我们要对他们学。这些少年有机会，我们介绍他们来我们教会，实在是很好的，很好的音乐家。坐下去钢琴那里，弹到大家都笑得开，然后站起来，让小提琴揪到，让我们大家人很陶醉，痴迷人。因为耶稣在这个家说，这个人痴迷，不是伊犯罪，不是伊囝犯罪，不是伊爸母犯罪，是要伫伊的身上看见上帝的荣耀。即马问题，我拄则讲，国民盲校校长出代志，因为要饲遮个几啊百个遮个痴迷人，对细汉仔到即马已经五六十岁、六七十岁，这个社会也无法通转去引导，家庭拢无敢接受。所以住在厝一栋一栋直直起，然后互遮个人伊无共款个年龄，通做无共款个物件。来遮人遐尼济，钱要对倒位来？我要甲人讲，咱个政府几乎无啥个伫个变数。伫过去陈淑静校长个时代，拢伊家己一个去撞，然后伊都结连真济遮基督徒有贴心个人，然后伫遐关键，即摆问题伊家己本身闹。遐早前遐个有听心的企业家，嘛拢老啊，到少年的目睭无一只，
少年人有钱人，大概拢是，一代拢几千万、几千万的车伫买，对整个社会需要，一寡人无关心。所以，这个校长，伊这个经济压力是大，挡袂住。咱的社会，当一个社会到底一个社会要行到倒一点，咱来讲，伫咱的信仰内面，咱来讲，这个社会。文明的程度到倒位，伫咧看这个社会对弱势者用什么态度伫咧对待弱势者。我会当为你做什么？咱到底归谁用来？华裔咱来谈耶稣，耶稣伊人生第一摆徛上讲台，伊所读的圣经，伊对当时的人。伊第一摆伫讲台所读的圣经，咱即个是开声来读好啊。路加第四章十七、十九、二十一、十一节来。有人把先知以赛亚书给他，他打开书卷，找到一个地方写着：“主的灵临到我，因为他拣选了我，要我向贫穷人传福音，将衰佳音。他差遣我宣告：被掳的得释放，失明的得光明。”受压制的得自由，并宣告主拯救他子民的恩典。耶稣把书卷卷起来，交给会堂助理，然后坐下，显得会堂的人都盯着他。他就对他们说：“今天你们所听见的这段经文已经应验了。”两千年前耶稣的嘴讲熟悉，圣经先立为真相。伊活在一个真要紧的使命，就是予先知的话变作活活的见证，一个变作上帝怎样疼惜歹命人，上帝怎样疼惜遮个痴迷的、予人归改、遮个各种歹命边缘人。然后耶稣讲，今仔日恁所读到的这个圣经已经应验了，已经应验了。应验的意思是啥？已经落实了。我想咱今日真欢喜啊，在台湾前协会这朋友，我想恁有等所做啊，这个家我们跟你讲，下面恁现在做这件事啊，今日恁就是我的老师，三个的家把你们分享给我们，那五万天父教会，咱拢伫咧学，咱拢伫咧学。我这个小这个教会变作一个真友善的所在。我嘛伫这个家，伫咧讲，痴迷你着看见，受掠的你着逃跑。因为我不想说讲到这，刘晓波，一个华人的世界，奥地利摕到诺贝尔奖的一个人，可能关甲死去了。这若徛伫咱的信仰来讲，教会爱诚做这的人。的保护者，每一个人，上帝在伊的身上，拢要予人看见，这个人的性命的伟大，这个人的性命的价值，迄个人，每一个人，包括你甲我，迄个性命的价值。刘晓波，伊人生有一个价值，有一个光芒，一道光芒，当伊写出来的时，社会无欣赏，全甲掠去，甲关关甲死。这款的名分啊，敢若亲像耶稣，耶稣一个出来，光芒太炽，迄、那个光像照着黑暗的世界，黑暗的世界无接受伊，所以三十三岁出来传道，三十岁出来传道，三十三岁同顶的是伊家顶。我想拢伫咧世界不断的做做无同款的所在，拢有这款的故事，这款的悲剧，唔忘记挂咱三家的居住。我永远教会永远是一个欣赏、疼惜、保罗肯定生命的所在。那么，三个来努力，让台湾的社会变作一个更加光明、更加温暖、更加友善的世界。教会诚做一个导向，教会诚做每一个人会当伫遐得到安息的所在。因为耶稣讲，囡仔都过过当头，当来就我无要你得到安息。教会通过这款的角色的串联，甲落实，唔忘教会成做上帝国的一部分。
三来祈祷。主上帝，我多谢，我愿不断对圣经伫咧得着勉励，因此我的性命，和我的心的目睭会当看见另外一个我普通时忽略的真理甲世界。我真多谢，普通时我对遮个啊培养导盲犬的个人甲家庭，我真清楚不熟悉。但是今仔日有遮个朋友来到伫遮，我真多谢因过去普通时所做遮个美好的工，啊，愿意经过因的手所做。愿你让我每一个人知道，我其实我的生命中间也有我痴迷的所在。我每一个人拢互相有痴迷，但是我就是互相珍惜、互相保护、互相鼓励，让我的生命因着彼此温暖的感觉，我的变作搁较有盼望、搁较安全、搁较有力，通去跑走头前的路障。我安尼祈祷感谢，搁最后送命。